Video next. Bác đáp giáo sư. 如何布置家居令学业猛进？其实家居布置都会影响读书成绩，就等方可月师傅教你点摆阵啦。你需要书台一张、富贵竹、文昌塔。步骤一：书台放东南。书台摆位最好向南或东南，因为呢个位最先睇到日出，寓意前途一片光明。步骤二：座位有靠山。书台座位背后最好有长或大柜，风水上称为靠，较易得到贵人同长辈老师提携。冇嘅话，可以选择凳背较高较直嘅凳作为靠山。步骤三：别与房门对冲。书房门适宜同其他房门对到正，会对冲。书台对窗，而窗外对正之物或反光玻璃都会成煞，令人思想难集中，易心散，自然影响成绩。步骤四：别对正厕所、厨房。厕所污秽，厨房油烟，对住呢两个地方读书会受微煞困扰，影响磁场，成日记唔到入脑噶。摆放贴士：上面是床，下面做书台，是可以好悭位，但其实错晒，因为大石压顶会造成无形压力，边有心机读书。步骤五：摆文理科文昌阵。若然读文科，可以在文昌位放四支富贵竹、一座绿色文昌塔同四支新毛笔。毛笔要先在文武庙拜过。理科就在武曲位放六支富贵竹同一座白色文昌塔。以2010年为例，文昌在北，武曲在东。学业猛进五件事：将书台放东南，座位背后有靠山，书房门不要同其他房门对冲，书台不要对正厕所、厨房，还摆翻个催旺文昌风水阵。Video Next 百搭教室。